提到汪峰，很多人第一反应还是舞台上嘶吼的摇滚歌手，灯光打下来，情绪拉满，仿佛永远和平淡生活无关。可这一次，在深圳万象城被偶遇时，他却安安静静站在服装店里，肩上背着自己的黑色斜挎包，手里还替森林北拿着银色香奈儿包，口罩帽子遮得严实，只露出一双眼睛，整个人低调得不像明星。那种反差让人一下子愣住。森林北在试衣间里换衣服，他就在外面等，没有刷手机打发时间，也没有明显的不耐烦。他出来后，他拿起一件杏色 V 领毛衣，对着镜子比划，认真的像是在为自己挑演出服。那画面不轰烈，却有种细水长流的温度。一个在舞台上习惯被万人注视的男人，此刻却甘愿站在商场灯光下，替身边的人背包、挑衣服、排队买单，这种落差感反而显得格外真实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他们逛的多是打折区。名牌林立的商场里，他们偏偏停在折扣价前认真翻看。有人调侃说，大明星也这么会算账，有人不解，以他的收入何必在意这些？可换个角度想，真正过日子的人，谁不是在柴米油盐里学会分寸？钱当然可以买奢侈品，但也可以买踏实感。和森林北在一起时，他似乎更在意的是两个人一起挑选的过程，而不是价格标签。森林北戴着鸭舌帽，银色亮片上衣在灯光下闪闪发亮，长发披着，气质干净又自信。结账时，汪峰走在前面刷卡，他安静站在身后，包依旧在他肩上。那一刻，没有夸张的肢体语言，没有刻意秀恩爱，却让人觉得稳。感情到了某个阶段，不需要高调宣示，细节就是答案。外界一直对他们议论纷纷，年龄差、过往情史，种种标签都被翻来覆去讨论。可时间往前走，镜头一次次拍到的是他陪她逛街，是他靠在她身旁，是春节一起度假时那种接近家人的氛围。感情的真伪往往藏在这些琐碎片段里。能在热闹商场里安静等一个人试衣服，能在打折区一起讨论哪件更合适，这种默契不是一时兴起。有人说，爱情需要排场，需要仪式感，需要被看见。可更多时候，它只是两个人并肩站在货架前的那几分钟，是有人愿意替你背着不轻的包，是刷卡时下意识把你护在身后。汪峰从舞台走到商场，从聚光灯走到日常烟火，这种转变或许才是他最柔软的一面。也许豪车名表确实耀眼，可真正让人羡慕的是有人愿意陪你在最普通的场景里慢慢走。打折区的衣服不一定昂贵，却因为两个人的认真挑选而有了意义。生活本就不全是高潮，更多是这些不起眼的瞬间。能在这些瞬间里感到安心，比任何轰动的浪漫都长久。